还没开播呢，还能新的蛋白粉啊，又加好几百块钱好了。这个进去就不得了了，希望合你口味哈。哇，这个我闻着我都想吃，不要做鱼。哇，这个大窝屁股吧，来了。哇，这个在取那个露水化不了的。然后你下的话就鱼大石头，鱼儿非常喜欢躲在这里的，这种你垂钩的话最容易藏鱼的，拿不出拿不，他又趴了，哇，把事情搞大就带劲了，拿不就船上把它油了，把它加一下，加油加油了，啊，我们那个船跑到这边来，每次要喝一壶，你看，现在这边，昨天加了一桶，今天又要加了，哇，现在油田涨价了，你看，以前这个一桶。150倒是满满的，现在180还不够满，涨价了。我们先一桶，再一桶几十斤，五十斤，这一桶五十斤。不过现在这个大桶，哎，我好了，180就这个给它吃进去了，一天吃一桶。我小妹刚才一条很大的鱼哦，等等，哇，你搞的泡泡，今天我再按给他，等等，是吧？应该是在这里，来体验。看着眼了，哎呦，我的好咋样，给他看，去上面找一下，哎呦，来了，三道鱼，漂亮了，哇，你看，你看，那道鱼啊，李豆，看见没有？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了，让他跑，哎呦，
速度要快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哦，来了，八爪鱼，八爪鱼，张牙舞爪的，来，把它放旁边，一下摸一下。哇，这个状态过瘾！你看，哦对，哇，就起的，手给他抓住，你看，你看，你握手，手给他抓住了，来了，喂，抓进去，你看看，你看，就一刀嘞。哇啦，呀，顶了吧，哇，好厉害啊，强，可以吧，来了，我去，我来吧，碰到了，来正常正常，人都有脾气的，跟你讲，不好的被打，你把我拎出来，你说了，十九公啊，我这头看吧看吧，那看你看，哎，哇、哦、白玉，哇、哦、好，哇、哦、红吧，漂亮吧，红彪彪的、哦，可以吧？我们也不要了，差不多了，来了，看鱼货吧，哇，什么东西铺的那个，来，看鱼货了，哇，今天这个过瘾，哇了，哎，哇，看鱼货了，哇，八爪鱼还想跑，到我这边了，你看今天这个蠢子，哇，鲈鱼，三刀，石斑鱼，哇，来，最主要的。哇，来看一下，呀、yeah! 哦，阿弟，这个价值怎么样？是的，非常有成就感，跟你讲，哇，一条就暴露了，你看，打握了就是厉害啊，这个就是不一样，你看一条，你看这么大一条，哇了，走了，差不多了，还是走掉了，走了，回家了，拜拜，哇，呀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